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老游，欢迎收看今天的美国实录。今天是7月10号，星期五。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美国的新冠数据。截止2020年7月10号11点40，全美确诊人数320万1967例，死亡13万5596人。今天的确诊新增人数是5万0796例。死亡人数是621人。好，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的新闻提要。好，我们来看今天的第一则消息。美国最高法院裁定特朗普交出税表，总统也不能豁免。美国最高法院9号也就在昨天对特朗普是否需要公开他的报税记录做出了裁决。首先，高院否认了特朗普自己声称的总统拥有绝对豁免权这个事实，说不接受特朗普的律师和司法部认为总统在职期间可以免受调查，以及检察官必须要证明有不同寻常的需求才可以获得特朗普的报税记录。也就是说总统也是公民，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如果说你违法了，总统也不能豁免。因为在此之前，特朗普声称，他说，当他还拥有总统身份的时候，应该免于受到国家的刑事调查。但是法院明确地告诉老特同志，这是美国，你以为是朝鲜呢？总统犯法与庶民同罪啊，知道吗，老特同志？不过这个判决呢，现在是这样判的我们来看一下。最高法院7月9号裁定，特朗普总统必须把他的税务记录移交给纽约检察官，但对于民主党领导的众议院提出查阅相同文件的要求，最高法院则将它转移到下级法院继续审理。也就是说，众议院民主党掌握的这个众议院要查看特朗普的税务记录，能不能查看，交给下级法院去裁定。也就是说，让法院来判决你能看还是不能看。这个其实已经给特朗普很大的回旋余地了这就意味着到今年11月总统大选之前，他的财务账户暂时还不会公开这个对于特朗普的选情来说是有益的。最高法院虽然做出了裁决，也表示总统也不具有豁免调查的权利，但是对于众议员要索取特朗普和他的家人以及公司的银行和其他记录，高院认为，虽然国会有很大的权力，但是这种权力不是无限的。最高法院表示，允许纽约的检察官可以索取特朗普的记录，但阻止众议院索要类似的信息。下级法院必须进一步考虑权力的制衡问题。从这个案例里面，我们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美国的法律，三权分立对于权力的制衡就在这个案件中非常明显的体现出来大家都知道这个众议院是由民主党操纵的要是这个权力不给制衡了，那作为共和党的总统，那不就给他们给弄死了吗？所以说权力不能装在一个笼子里面相互制衡才能保证社会的公平与公正。当时处理特朗普案件的纽约曼哈顿法官万斯在推特上说，这是我们国家司法系统的巨大胜利，它证明了没有人可以驾临在法律之上，包括总统。好，我们再来看第二则消息。特朗普牺牲亚裔以巩固白人选票。特朗普在新冠疫情这件事情上一会儿称中国病毒，一会儿呢又称功夫病毒他的言论对于美国的亚裔来说一直都是不利的，因此有不少的亚裔选民对于特朗普的言论也都有看法。所以在今年的总统大选上，会不会把选票投给特朗普，这个也还不好说。但是实际上，特朗普对于亚裔的选票也并不是特别在乎因为他对于亚裔的这个选票他没法控制也没有把握这里有一个长期追踪亚裔选民政策及人口研究组织亚太数据中心创始人拉马克里西南，他说，特朗普的反亚洲言论背后是有所计算的。虽然他的反亚洲言论会失去一些亚裔的选票，但是可以刺激那些效忠他的白人选民。
相比之下利还是大于弊的所以说政治家的言论大家一定要从政治的角度去看它没有什么心里话，全部都是为政治服务的。Pew 研究中心声称，亚裔虽然是全美选民中增长速度最快的族裔，但是从居住地和共和党的关系来看，对特朗普来说却也是最不具有竞争力的一个选民群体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亚裔大多数都居住在蓝营地区也就是指民主党执政的地区，就这些州的选民对于共和党的特朗普来说并不具有竞争的优势全美有1/3的亚裔选民住在加州加州是民主党执政的蓝色州还有纽约州也是亚裔非常集中的地方也是民主党的阵营。有数据表明，在过去20年里，向民主党靠拢的亚裔选民人数不断增加，对共和党的支持率呈下降趋势。Pew 研究中心2018年的分析显示，亚裔注册选民中，民主党具有2:1的优势，自认为支持共和党或倾向共和党的亚裔选民占27%。从上一次总统大选中可以看出在全美亚裔投票人数最多的前10个州中，2016年特朗普只是赢得了德州和佛罗里达州这2个州。内华达州大约有11%的选民是亚裔，是继夏威夷、加州和华盛顿州之后亚裔选民比例第4高的州但是呢，特朗普在2016年并没有拿下内华达州而从目前来看，现在的内华达州好像显得更蓝了也就是更倾向于民主党了。好，我们再看下一则消息，中国人人戴口罩，让美国主持人目瞪口呆。在当下新冠疫情持续蔓延的情况下，戴口罩对于有些美国人一直都还是无法接受的事情但是对于中国人而言，戴口罩几乎已经成为了生活中的常态。在国内，现在你走在大街上你不戴口罩反而成了异类，而正是这种被我们中国人认为非常正常的戴口罩的现象，却成了美国人眼中的奇观。8号 CNN 发布了一条题为驻京记者对美国口罩立场感到惊讶这样的一个新闻视频。视频中，记者大卫·卡尔福向美国演播室里的主持人介绍说，在中国戴口罩已经成为一种社会责任感，与美国将口罩政治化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这让连线的美国女主播几度摇头并瞪大了眼睛，觉得这个事情太难以置信了。Oh my god， 难道这真的是真的吗？他们不可相信。但是呢，我们要告诉这位女主播以及所有的美国人，是真的千真万确。中国人民我讲的是中国人民，在遵守秩序和承担应有的社会责任方面是非常自觉的因为中国人民不像美国人一样会把这个口罩和政治倾向联系起来，而事实上也根本没有可以联系起来的可能因为没有左右，必须执行。驻北京记者卡尔福对美国演播室的主持人说，与美国部分地区对口罩的政治性抵抗相对比，我认为有必要给你们看一看中国人在态度上惊人的不同。接着他展示了某个工作日的早高峰在北京拍摄的一段视频，吃惊地说，看我的左边、右边、后面，甚至是前面，每一个人都戴着口罩。他还说，最近街上很少见到别人的笑容，如果你看见了，甚至会觉得不安，因为显然这意味着他没戴口罩。随后卡尔夫全方位地展示了中国人戴口罩的情况，在飞机上骑电动车、乘坐地铁，所有人都戴着口罩。他说，不像美国，在这里口罩并不是一件政治化的事情。非常显然在防控疫情这件事情上，我觉得中国的防疫措施如果是成功的话，很大程度上是来自于人民的自觉。就人民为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付出了巨大的代价，其中包括牺牲行动自由，以及被美国人看作是限制自由的戴口罩行为很自觉的戴口罩行为。而美国的防疫之所以那么糟糕，一是要归咎于各地政府的无为，
但是呢，最重要的还是人民的不配合和不自觉。就在当下美国的新冠确诊病例已经突破300万的时候，可是在美国从政界到人民都还在为戴不戴口罩而争论不休所以我觉得中国人民绝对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人民之一所以说全世界都没有指责中国人民的权利我讲的是人民，中国人民而相对于美国人民，我觉得他们真的应该要好好的去反思一下他们的行为而不是一贯的责怪政府。当然政府有他的责任，但是我觉得美国防疫的失控，美国人民是有很大责任的。好，我们再看下一则消息，蓝色后血对于新冠疫苗研发的作用。大家都知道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最古老的生物叫做后不知道大家见过没有，就它的血液是蓝色的。这是一种比人类更早出现在地球上的古生物它们在地球上已经生存了3亿年以上。就是后它的这个血液具有非常强的抗菌作用所以说它具有很高的医用价值。目前科学家在研究新冠疫苗的过程中又看上了后的血液，因为科学家需要用它来测试疫苗试剂的安全性。在过去的几十年里人类一直都在利用后血的抗菌能力，开发了细菌检测剂叫后试剂。因为后试剂对于细菌的反应非常迅速，而且灵敏度极高比如说在这个后试剂中滴入注射液，如果马上凝固或发生变色，就说明注射液里面还有有害细菌。所以几十年来人类一直都用后血来研制疫苗和新药试剂我们在过去所注射的很多疫苗或者是打过的针都有后的功劳也就是后牺牲了他们的血液甚至是生命为我们人类的健康安全做出了很大的保障所以全世界每年都有大量的后被抓去献血。仅在美国每年就大约有50万只后被抓到实验室去献血。虽然在美国后被活体取血之后还是会放回野外，但是呢没有人知道这个会不会影响他们的生存。最初专家们觉得被抽血之后的后是可以存活的，但是呢近些年研究发现大概有 30% 的后会因此而死亡。所以开始有一些野生动物保护人士对这个现象表示关注和担忧因为美国后的数量现在已经接近濒临灭绝的地步了去年我记得我们去长岛的这个 Jones Beach 在海边我还抓了2只后后来又被我放掉了在海边现在还是有后的因为美国这边呢有规定这个后好像是不能够带回家的如果说你把它带回家抓回家了是违法的所以说它有这个法律的保护我也还清楚的记得我们小时候我们经常在餐桌上是有后这道菜的有炒的也有腌的因为我的老家是浙江嘛海边有很多后但是现在好像这个后是越来越少了在饭店里能够吃到后也是越来越不容易了也就是说这个生物也是几乎濒临要灭绝所以说中国到目前为止应该还没有立法来保护这个生物所以说我觉得我们要自觉一点应该要停止吃后其实他们已经用他们宝贵的血液为人类的健康做出了那么大的贡献我们还吃它就是从这一点上来说我觉得人类应该马上停止吃后另外呢，如果说从物种保护的角度来看人类也应该停止因为我觉得人类是有责任去保护这个人类的老大哥因为他比人类还要年长在人类还没有出现之前人家就已经在这个地球上了所以说我们人类真的不能赶尽杀绝不能把他们全部都给吃光了呀所以说出于这样的考虑，很多欧洲和美国的制药公司也都开始纷纷的寻找替代产品，以减少从后身上抽血，从而摆脱人类对这种自然生物资源的依赖。别吃了大家以后别吃了，人家不容易3亿多年存活下来，
到我们这一代，到我们人类这一个时期啊，就给灭绝了啊。恐龙时代人家都没灭绝啊，被人类给灭绝了。你说人类让人怎么想啊？好，我们再看下一则消息。下面呢是一条气象消息啊，热带风暴费伊正在前往纽约的途中，并提高了速度和力量。据报道，星期五，也就是今天7月10号，热带风暴费伊靠近陆地时，速度和力量有所提高，预计将在穿过三州地区时会出现暴雨。美国国家飓风中心在今天凌晨5点的通报中说，降雨可能导致有些地方山洪泛滥。风暴正以每小时10英里的速度向北移动，并产生50英里每小时的持续强风。热带风暴警告从新泽西州的开普梅市到罗德岛的守望山，警告区还包括长岛。长岛的邻居们大家都注意了啊！预计星期五晚上有阵雨和雷暴雨，可能还有大风。根据国家气象局的数据，新的降雨量可能在1到2英寸之间。据专家称，费伊是有记录以来来的最早的第6次强风暴。以前的记录是在2005年7月22号你看今年7月10号就来了提早。所以说在此提醒纽约长岛和新泽西的朋友们今天晚上一定要注意防风防雨务必关好窗户关好门窗。好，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我们今天的通报就到这里，明天再见。